我们开始啊。上一次呢，我们介绍了废通气的过程中，动力必须要克服的阻力是哪些部分。那动力克服阻力以后，通气才能够进行。那怎么样评价废通气功能，它的状态怎么样？现在我们要讨论的第三个问题是废通气功能的评价。废通气功能的评价呢，我总共会要跟大家讲到有十几个指标。那实际指标呢，让大家听起来是很枯燥的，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跟着我的思路来看看，我们整个听完以后有哪些你还能够记得住，当场能够记住。首先我们看看，我们说每次吸气呼气，吸气呼气，像我们现在大家平静吸气平静呼气，一吸一呼，像不像潮起潮落？所以我们说每次吸入或者是呼出的气量就称为潮气量，就说第一个基本的指标叫做潮气量，每次吸入或者是呼出的气量，就说中间这个是 O， 每次吸入或者是呼出的气量。潮气量你不能讲成每次呼吸的气量，那么那样的话就会 double 了那个数量，是不是？所以每次吸入或者是呼出的气量呢，就称为潮气量。那正常成年人安静状态下，每次吸入或者是呼出，像你现在，你知道有多少不？大概是500毫升，就说平静的时候的潮气量是500毫升，每次吸入或者呼出了500毫升。那然后我们再看，当我们大家现在自己在平静吸气结束的时候，平静吸气末的时候，你觉得你还能够用力吸入一部分吗？可不可以？可以。那我们可以试一下子，当我们平静吸气结束的时候，用最大的力气吸气，是不是可以吸入一部分？那么这样的一部分气量是不是叫做补充吸气量，简称补吸气量？补吸气量，那这样的一个补吸气量反映了什么呢？是不是反映了我这样的一个吸气的储备能力有多大？那其实挺大的，像成年人可以达到1500到2000毫升。你说潮气量只有500，在平静吸气末的时候，用最大的力气吸气，还能吸入1500到2000毫升。那如果我们记住了什么叫做补吸气量，当然我们就知道了什么叫做补呼气量。就是说在补呼气之前，补充呼气之前，一定是什么？先呼气了。所以什么叫做补呼气量？平静呼气末用力呼出的气量，是用多大的力，你有多大的力就用多大的力， do your best， 比如说用最大的力气呼气所呼出的气量就称为补呼气量。那大家有多大的这样的一个量呢？正常成年人大概可以达到900到1200毫升的补呼气量，补充呼气量。那么也就是说这样的一个补充呼气量，补呼气量，它就反映了一个人的呼气的储备能力，我还有多大的本事能够呼气，呼多大的量出来。那当我们用最大的力气呼气之后，肺里面还有气量吗？有没有？有的。那这一部分气量是随便你怎么用力也呼不出来的。那么也说随便你多么了不起，随便你多么的不一样，那都不能够呼出的。所以我们把这部分的气量呢，就称为英文是 residual volume。 residual 我们是不是经常把它翻译成残余的、剩余的、余的，对吧？那 residual volume 我们翻译成余气量。当然因为英文就是 residual volume， 可不可以翻译成残气量的？当然可以了。同样的英文既可以翻译成余气量，当然也可以翻译成残气量，事实上在很多地方也把它翻译成残气量了。不过我们现在是讲 about yourself， 是讲我们在座的各位，是讲的正常人，你觉得残好些还是余好些？作为医生，作为医务人员，我们更希望别人是非常的好的，所以如果希望别人残着，这是太不阳光了，太不道德了。因此这个地方其实用余气量听起来更美一些，是不？那什么叫做余气量呢？意思我们已经明白了，而且这个余气量有多大，1000到1500毫升。现在要是要大家给它一个定义，什么叫做余气量呢？
什么叫做余气量？他是不是说再怎么用力也呼不出来的那一部分气量，是不是了？是这样的吧？其实你讲对了，你也理解对了，但是是不是觉得有点语文不是太好，太啰嗦了不？你表达了那个意思，但是太啰嗦了。如果要很精炼的表达，我们怎么说？那不准看书啊，怎么说？这个水平是什么水平？是不是最大呼气末存留于肺内的气量？最大呼气末存留于肺内的气量就称为余气量。这样的话我们也记住了四个基本的概念了，有印象了不？好，现在我们再看看第五个。刚才讲到过这个地方，这是平静吸气平静呼气吧，平静吸气平静呼气，那我们看到这个点是不是平静呼气末？平静呼气末是这样的不？所以这一条线所代表的就是平静呼气末。在平静呼气末的时候，用力吸入的气量就称为深吸气量。深吸气量，你看什么叫做深吸气量？指的是平静呼气末用力吸入的气量。我们一直说生理学是非常的讲道理的，结果经常有人就跟我说，那这个有什么道理和讲呢？如果我不记得什么叫做深吸气量的概念，那我就没有办法讲下去深吸气量有哪部分构成。那我们大家知道，所有的说很活一定先要有一些基本的概念，先要死然后才能够活。那么也说深吸气量的这个概念你得记得，什么叫做深吸量？你得死记这句话，平静呼气末用力吸入的气量。所有的用力我刚才讲的话都是指的用最大的力量啊，你能做到多少就用多少。平静呼气末用力吸入的气量就称为深吸量。那它等于哪些部分相加呢？因为你记得是在平静呼气末嘛，那平静呼气末开始吸气的时候先吸入的是潮气量，那吸的平静吸气末又能够用力吸入部分，那就是补吸气量，所以它等于潮气量加上补吸气量。那一个人的深吸气量越大，是不是说明这个人的通气功能呢越好？所以它也是评价肺通气功能的一个比较重要的指标。那同样是在这一条线，刚才讲到过这是平静呼气末的多点连起来的这条线，这就代表着平静呼气末吧。那么平静呼气末存留于肺内的气量就称为功能余气量。这句话也得记得，记住了不？平静呼气末存留于肺内的气量就称为功能余气量。由于它的英文是 functional resident volume， functional 我们可以翻译成功能，我们也可以翻译成机能，所以我们就会看到功能余气量、机能余气量、功能残气量、机能残气量，讲的是一回事，就是指的平静呼气末存留于肺内的气量。那我们前面跟大家讲到，我们呼吸的大部分情况下，你的呼吸都是在什么状态？平静呼吸的。平静吸气是由于谁引起的？平静吸气，你现在是由于膈肌和内肩外肌的收缩吧？那平静呼气呢？是由于膈肌和内肩外肌的舒张吧？膈肌收缩，膈肌下移，膈肌舒张又回位嘛，胸腔容积变小。所以我们说随着呼气的进行，实际上膈肌是在不断的舒张，应该是说随着膈肌的舒张呼气在不断的进行吧。那么当这样的一个膈肌完全回到完全舒张的时候，舒张完全的时候，以及内肩外肌舒张完全的时候，就意味着到了什么时候？平静呼气末了，是不是？也就是说平静呼气末的时候，膈肌和内肩外肌是舒张完全的。This moment， 这个时候那样的一个内肩内肌和腹壁肌处于什么状态？本来就是舒张的。所以在平静呼气末，是不是我们的呼吸肌都是处于一个松弛状态？对呀，所以我们经常问大家，当呼吸肌完全松弛时，此时的肺容量就是，呼吸肌完全松弛时就是什么？就是功能余气量。因为呼吸肌完全松弛时就是平静
呼气木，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说肺内的容量就是功能余气量。那功能余气量有多大呢？我们只要记得刚才功能余气量相当于哪些部分，只要我们记得刚才讲到功能余气量指的是平均呼气末残留于肺内的气量。那残留于肺内的气量有哪些？是不是有一个补呼气量，然后呢还有余气量？所以功能余气量等于这两部分相加，等于补呼气量加上余气量。那功能余气量有多大呢？正常成年人大概是2500毫升，也是把这个数值 加起来大概是2500毫升。那你有没有想到过2500毫升啊，是不是我们曾经看到过这个数值？在上一次上课的时候，上一讲里面我们是不是讲到过，我们说像比较成人跟新生儿的肺的弹性阻力的时候，显然是不能够用肺顺应性的，因为肺顺应性相差30倍啊。可是什么也相差30倍？肺的容积。当时是不是讲到成年人的肺容积是多少？2.5升，是不是就是2500毫升？现在你明白了这个2.5升、2500毫升是什么意思不？你看到没有，我们现在进行平均呼吸的时候，你是不是就是在这个水平上进行的？你就是在功能余气量的基础上进行平均吸气、平均呼吸，是这样的不？那么也说我们大家呼吸的时候，其实你每次吸气，新鲜空气进到肺里面，假如从鼻子这个地方吸入了500毫升的新鲜空气，全部进到了肺里面，是不是肺里面的氧分压一下就很高？全是新鲜空气，氧分压很高，二氧化碳分压很低，是不是这样的？不是的。为什么？里面有2500毫升的功能余气量对它进行了稀释，所以这样的话就会使得肺泡器里面的氧分压不是因为吸气的时候太高，而二氧化碳分压呢不是太低。更重要的是，我们有吸气，我们就必然有什么呼气。你有没有想到过，如果没有这个功能余气量存在，那在我们大家呼气的时候，静脉血液是源源不断的流进肺部的啦，是不是这样的？而不是说你呼气的时候就没有血液流进肺部了，静脉血液是源源不断的流进肺部的。如果呼气的时候肺泡里面的氧分压要是很低，二氧化碳分压要是很高，那这样的话就没有办法进行气体交换了。但现在你担不担心呢？不用担心。为什么？因为有这样的一个功能余气量的存在，就使得呼气的时候肺泡里面的氧分压呢是会低一点，二氧化碳分压是会高一点，但是它不会在整个的呼吸过程中，肺泡器里面的氧分压和二氧化碳分压不会发生过度变化，不会过度变化，也就是说它维持在一定的水平以完成什么？肺泡器与静脉血液之间的什么气体交换。也就是说功能余气量的这样的一个这么大的一个2500毫升有什么意义？它缓冲了呼吸运动过程中肺泡器氧分压和二氧化碳分压的过度变化，它没有过度变化，维持在一定的水平，以利于什么？以利于肺部气体交换的正常进行。说这个地方的肺泡里面的氧分压和二氧化碳分压是不能够大起大落的，不能氧分压随着吸气而明显升高太多，而随着呼气明显降低，不能这样。当然一讲到大起大落的时候，我们就会想起我们左室里面的压力是大起大落的吗？大家左心室里面的压力是不是大起大落的？最高可以高过什么？那室内压最高要高过什么吗？动脉血压，因为室内压必须高于动脉血压，才能使得什么动脉瓣 open， 才能实现什么塞血。最低呢？低于什么？房内压，以实现什么充盈啊。所以我们说左室里面、心室里面的压力是大起大落的，尤其是左室里面的压力大起大落。大起是为了塞血，大落是为了充盈。那这个地方我们说肺泡里面的氧分压和二氧化碳分压刚才讲的过是不能大起大落的，因为静脉血液源源不断的流进肺部，为了保证肺部气体交换的正常进行，肺泡里面的氧分压和二氧化碳分压必须保持相对的这样的一个稳定。谁达到了这样的目的呢？就是功能余气量的存在。这是第6个指标。那么第7个指标呢是
肺活量。什么叫做肺活量？它是指的用最大的力气吸气之后，又用最大的力气呼气所呼出的气量，就称为肺活量。所以肺活量一定不包括什么？一定不包括余气量。那肺活量会等于哪些部分相加呢？肺活量会等于哪些部分相加呢？说肺活量在这里啊，过去它等于潮气量加上补吸气量加上补呼气量。 Yes， 真的吗？ Really？ 肺活量是刚才讲过什么叫做肺活量，你自己想啊，肺活量是什么？用最大的力气吸气之后，然后用最大的力气呼气所呼出的气量，就称为肺活量。那肺活量等于这三部分相加，它对吗？那等于这三部分相加是不是的？说首先你看到哦，这个对应真的是这三个部分呢，然后接着就想，不可能吧？因为你想，你说最大的力气吸进来的是什么？是不是潮气量加上补吸气量，也就是深吸气量嘛？你等一下要用最大的力气呼气，大不了就把刚才吸进来的全部呼出去噻，怎么还多了一部分呢？是不是？我们说首先你会有这样的一个 question mark， 有这个问号。那我们接着往下面看，是不是真的是等于这三部分相加？最大的力气吸气，吸进了潮气量，吸进了补吸气量，然后用最大的力气呼气，要把这两部分呼出去是可以的吧？可是把这两部分呼出去以后，达到了什么水平？平静呼气末。现在我们的条件是用最大的力气呼气啊，还能不能够呼出一部分？可以啊，再把什么给呼出去？补呼气量。所以肺活量真的等于潮气量加上补吸气量加上补呼气量。那也就是说，这个肺活量它测的是什么？是不是把我们肺里面用最大力气吸气以后，然后用最大的力气呼气，凡所能够呼出来的部分都呼出来了，所以它反映了一次通气的过程中这样的一个最大的一个通气能力，在平静的时候最大的一个通气的能力，一次呼吸过程中间，这是这样的一个肺活量。那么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在给病人测肺活量的时候，在测定之前，这个病人肯定进行什么呼吸？平静呼吸嘛。好，然后我们说用力吸气，把这两部分吸进去了，然后又用力呼气，把这两部分呼出来，把这两部分呼出来以后，刚才讲到过，它就到了平静呼气末，然后又能够呼出一部分。什么意思呢？就是测一次肺活量的时候，不但把刚才用最大的力气吸进去的全部呼出来了，而且把原来存留于肺内的一般都不怎么出来的，是不是了？补呼气量嘛，全部给呼出来了。所以一般来说，肺活量越大，肺通气功能就越好，它是反映肺通气功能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这是第七个概念。那这个概念，这个肺活量刚才讲到，它是反映肺通气功能的一个重要的指标。肺活量越大，一般来说肺通气功能越好。那是不是什么情况下都符合这样的一个规律呢？那我们可以想象，刚才我们没有限定什么在里面，用最大的力气吸气，然后用最大的力气呼气所呼出的气量，我们没有对什么进行限制？时间，是吧？所以有一些已经有气道阻塞的病人，或者是肺功能已经有下降的病人，那么如果他现在你没有限定时间嘛，本来就要求他用最大的意志力来进行控制，坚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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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呼气，那正常人可能三秒钟就能呼出 99%， 你说他要是坚持七秒钟八秒钟，是不是可能也呼出大部分呼出来了？ 99% 可以呼出来不？所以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肺活量，显然他要能够很好的评价肺通气功能就有问题了，他没有限定时间，从而使得有一些通气功能有障碍的病人不能够诊断出来。因此我们引入了下一个概念，叫做用力肺活量，也叫做时间肺活量，还叫做用力呼气量。烦躁吧？这三个讲的是差不多一回事。那什么叫做用力肺活量、时间肺活量、用力呼气量呢？它是指的用最大的力气吸气之后，要用最大的力气最快的速度进行呼气，
最大的力气最快的速度进行呼气，然后同时计算第一秒第二秒第三秒末呼出的剂量占肺活量的百分比，这就称为用力肺活量。那一般来说第一秒末的时候正常人应该呼出肺活量的 83%， 第二秒末的时候前两秒应该累计呼出肺活量的 96%， 那么到第三秒末的时候前三秒应该呼出肺活量的 99%。 所以现在我们看到用力肺活量、时间肺活量、用力呼气量是不是比刚才的肺活量更客观一些。那刚才讲到其实这个用力肺活量啊、时间肺活量是讲的有一二三秒啊，你觉得哪一秒的价值是最大的？肯定是第一秒吧。所以第一秒用力呼气量 FEV1 它是最有价值的。刚才讲到一般来说第一秒用力呼气量应该不低于 80%， 那如果第一秒用力呼气量到了 70%、 60%、 50%， 那就证明肺通气功能严重受损。因此我们看到反映肺通气功能的指标这三个里面，肺活量、用力肺活量以及第一秒用力呼气量，最好的是第一秒用力呼气量。那么也就是说以后问到大家评价肺通气功能最好的指标是，如果备选里面有第一秒用力呼气量选它，没有选什么？没有才选什么？用力呼气量、时间肺活量，还没有的时候才选什么？肺活量。讲了有几个指标了？九个指标了。那我们看看第十个指标。第十个指标就是肺总容量，或者叫做肺总量。肺总容量，肺总量。那什么叫做肺总容量，或者叫做肺总量呢？它是指的肺所能容纳的最大剂量就称为肺总容量。所以它的英文是什么？ total lung capacity， 也就是说 TLC， total T 嘛，然后 lung 肺嘛， L 然后是 capacity C TLC。 当然我们经常看广告的时候经常让我们很困惑，我们经常看到 TCL 对吧，王牌，这个地方是什么？TLC 肺总容量，肺所能容纳的气量就称为肺总容量。那肺总容量相当于哪些部分相加呢？它是不是都列在这个地方了？第一种，它是不是这四种气量可以同时存在于肺内？可以吧？所以它等于潮气量加上补吸气量加上补呼气量加上余气量。它还可以等于什么？等于深吸气量加上功能余气量，还可以等于肺活量加上余气量。所以我们就知道了肺活量等于什么减什么？肺活量就等于肺总容量减去余气量。所以肺总容量有三种表达方法，还有吗？还有没有？可不可以肺总容量可不可以等于功能余气量加上潮气量加上补吸气量？ Of course， 是不是？这是第四种表达了，好难吧？经常如果是让大家答的时候答到这种就搞不清楚了。那第五种就不用说了吧，是不是等于深吸气量加上深吸量加上补呼气量加上余气量？那肺活量这样的肺总容量呢，其实有五种表达方式说它等于哪些部分相加。那讲到底肺总容量到底有多少呢？正常成年男性大概是5000毫升，女性呢大概是3500毫升。听到这样的数值，我们男同学是不是特别的骄傲？骄傲不？说我们气量比你们大，这是有生理学基础的。我自己也是女性啊，我觉得我们平时说的那样的一个指的，性格、修养、视野各个方面构成的那个气量，我们女同胞的也不如他们。因为他们气量很大，他们视野很开阔，他们关注大事情，比如说南北朝鲜到底打不打呀，利比亚、叙利亚怎么搞，国际油价会怎么样了， NBA 现在打到哪里来了呢，德甲、意甲怎么地了，是不是都会关注很大的事情。那像我们女同胞呢，我们很细腻，心细如丝，我们常常关心的是
谁的扣子变掉了，谁的头发卡子变颜色了，关注很小的事情，所以我们好的时候就会更累一些。现在要向男同胞学习嘞，你说那我能不能够把这个肺总容量也搞成5000呢？可不可以？可是可以，前提是长得跟他一样高了，就是因为他比你高些了。我们说生活中间啊，其实可以有很多的幽默来化解一些小小的矛盾。比如说以后跟我们男同学，跟你的女朋友，我们的先生们以后跟自己的 wife 如果有什么小的意见的时候，你如果不想把问题搞得很复杂，是不是可以幽默一下？你可以怎么说？你说别气量这么小了，对方肯定是生气的，说你气量大，你气量大，你气量有多大？不是问你气量多大，你告诉他，你说5000，那我有多少？3500，国际标准啊。所以我自己曾经也碰到过这样的事情，我也不记得是因为什么，反正两个人吵起来了，对方比我更生气，所以他就非常生气的情况下，他就说，关少香，你有什么了不起？你算老几？我说你知道你是老几不了？他说你偷换概念。还记得我偷换概念，因为我是我们家老大，你问我老几了？我老大。他是他们家老二。他说你偷换概念。我说你偷，就算了吧，本来就没什么大事情，但是这个事情让他觉得这个永远不能改变，亏了，一直寻找报复我的机会，终于有一天找到了。反正又因为什么事情两个人给争起来了，争起来以后我说了一句话，其实我说的什么我也不记得了，反正类似于说笨蛋，然后我就说笨蛋，他就说你再说一遍，我说笨蛋，你再说10遍，我说笨蛋。当我把10个笨蛋讲完的时候，别人更亲了，你再说100遍，你说不？那你累死了，说完100个笨蛋以后，你变成自己是最大的笨蛋了，因为他一定更亲的说，请说1000遍，请说10000遍，10倍10倍给你加下去，你一直笨蛋下去。所以现在如果碰到这种情况的时候，这是他的专利，然后碰到这种情况我说句什么，他就说再说一遍，然后我就不做声了，因为我要做声的答案是很标准化的了，我不做声，我不做声，他就说哼，叫你再说一遍你都不敢，那我就不是就输了。所以那个时候我是说也不是，不说也不是，不说本来就没有什么大事情，所以就算了。我们一共给大家讲到了10个概念啊，现在我们看看下一个问题，前面是讲的基本的肺容积跟肺容量，下面我们看到肺通气量跟肺泡通气量。第一个，肺通气量 pulmonary ventilation， 什么叫做肺通气量呢？指的是每分钟吸入或者是呼出的气量，每分钟吸入或者呼出的气量就称为肺通气量，所以当然它也称为每分通气量，明明说了一个时间嘛，就是每分钟吸入或者是呼出的气量。那问大家还记得不，每次吸入或者呼出的气量呢称为潮气量，一分钟有多少次？一分钟有多少次？那不就是什么每分钟12到18次叫什么？呼吸频率。所以我们说肺通气量等于潮气量乘以呼吸频率，因此如果某人的这样的一个潮气量是500毫升，呼吸频率是每分钟12次的话，那他的肺通气量是每分钟6000毫升。那肺通气量越大，一般来说也通气功能越好。那我们再看下一个概念，如果让一个人以最大的力气最快的速度来进行呼吸，每分钟吸入或者是呼出的气量就称为最大随意通气量，或者称为最大通气量。
这是什么意思？让一个人用最大的力气最快的速度进行呼吸，然后看每分钟吸入或者呼出的气量，这称为最大通气量。好，那问大家，你觉得测多长的时间？可不可以测一秒？不可以。 Why？ 那一次呼吸都没有了，是不是了？你试一下，要是每分钟60次的呼吸是怎么一回事了？不可能的，那么快，对不对了？所以一秒钟太短。可不可以测一分钟呢？测2分钟呢？要是时间太长，第一个，尽管他自己觉得我还是用最大的力气最快的速度进行呼吸，但是我们看到他已经什么越来越慢了，越来越浅了，是不是这样的？所以也就是说，用测的过长，第一呢，它是不准确了，已经不是一个最大的通气量。更重要的是，如果过长的这样的时间过长的最大的力气最快的速度的过度呼吸，将会造成体内的二氧化碳呼出过多，从而造成呼吸暂停。呼吸暂停了就还是抢救了嘞。那这个最大通气量呢，临床上可以测，其实很多情况下是用来干什么的？比如说选拔运动员，因为最大通气量越大，说明这个通气的潜能越大嘛，所以它是常常用来选拔运动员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现在到你这里来测一个最大通气量，还能不能够调进国家队以培养一个世界冠军，结果被你一测的时候测的别人呼吸暂停，呼吸暂停老百姓叫到叫做什么？没气了，没气了嘞，没气了，老百姓们就觉得他死了，就真的被你测死了。所以我们现在看到不能够测得过长，一不准确，而且后果很严重，可能测得别人呼吸暂停。那测多久呢？一般来说测的10秒或者是15秒。测10秒或者是15秒，我写的是10秒到15秒，你可不可以测11秒？有问题吗？请问60除以11除得完不？所以我讲的这个范围里面，其实最好是能够是一个整数的，因为1分钟就是60秒嘛，是不是了？10秒可以，当然你可以测12秒，你也可以测15秒，就比较好算了，对吧？那然后呢，这个最大通气量指的是每分钟嘛，所以就乘以什么？测10秒乘以6呗，测12秒呢？乘以5呗，测15秒就乘以4呗，算出来的这样的一个最大通气量。然后呢，我们说这个最大通气量有什么意义？它是不是反映单位时间，比如说一定的时间里面发挥全部的通气能力所能达到的这样的一个最大的通气量，就称为最大通气量。你知道有多大的本事不？这样的一个正常成年人呢，最大通气量可以达到70到120升每分钟。那然后呢，我们说测出这样的一个最大通气量以后，我们可以算出一个通气注量百分比，说把这个最大通气量然后减去每分钟的平均通气量，再除以最大通气量乘以100%，那么就可以算出这个通气注量百分比出来。一般情况下面，通气注量百分比应该大于或者是等于93%，所以如果测出来小于70%，也说这个也可以是临床上面也可以用到它来测量，如果小70%，证明通气功能严重受损，这是肺通气量。然后我们再看下一个指标。那我们知道，我们说从鼻子这个地方开始啊，到终末性细支气管这一段呼吸道，由于呼吸道的管壁很厚，血液供应不是那么丰富，所以新鲜空气即使进到这一段呼吸道里面，它是不能与血液进行气体交换的，我们就称为无效腔。这个无效腔是不是每个人都有？是不是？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个无效腔，就意味着要把肺泡外挂到鼻子这个地方来了。所以我们说这个每个人都有，我们称它为什么？解剖无效腔。那正常成年人这个解剖无效腔大概是多大呢？大概是150毫升。好，现在我们看到这是吸气末，这是什么吸气末？这是什么吸气末？我里面标了一个数字啦，这是2500毫升，里面还有2500毫升，这是什么吸气末？这什么呼气末？平静呼气末。那平静呼气末呢，我们开始吸气，那如果从鼻子这个地方吸进了500毫升的 fresh air 新鲜空气，
你说肺里面会增加多少毫升的剂量？增加，就是说从鼻子这个地方吸进去的是500毫升，那么肺里面会增加多少毫升的气量？多少毫升？刚才问大家的时候就是说有500的，有350的。如果在这两个数字之外的，那就应该 outside， 应该出去了，它叫做岂有此理了。那我们看看350可能吗？我说从鼻子这个地方吸进去的是500，我问你进到肺里面是多少，你说350，那你的意思是在你现在吸气之前你这一段是真空的吗？是的吗？不是啊，里面有气体吗？有，多少？150啊。现在如果你是还说从鼻子这个地方吸进了500，进去只有350的话，你觉得是不是只有另一种可能，你漏气了吗？不漏气怎么少了呢？所以现在我们知道从鼻子这个地方吸进去500毫升，正常情况下进到肺里面肯定是多少？500，只是哪一部分先进去呢？是不是这个150先进去，这个150先进去，然后再进去350毫升的新鲜空气？鼻子这个地方明明进来了500毫升的新鲜空气嘛，350进到了肺内，还有150呢，就留在了解剖五小腔里面。刚才讲到过留也白留，是不是了？留在这里的新鲜空气不能够跟血液进行气体交换的。那么当这样的个吸气结束的时候，我们要开始平均呼气。同样的道理，从鼻子这个地方呼出了500毫升，肺里面出来多少？肯定是500了。那500你觉得先出来的是哪一部分？是不是先出来的是这一部分原来留在解剖五小腔里面的新鲜空气又呼出来了？有没有觉得这个150毫升的新鲜空气好冤枉的不？他就在哪里玩了一下，他就在解剖五小腔里面逛了一下，哎，又出来了，他根本没有看到肺内的风景吗？那然后我们说经过气体交换的有350呢出去了，还有150呢又留在了呼吸道内。所以你现在能够理解，原来吸气的时候先进去的150毫升的气体其实是什么样的气体？是不是已经经过了气体交换的嘛？已经经过了气体交换的。所以我们说这一段是个无效腔，其实是有两重意思的。第一个，新鲜空气也不能交换；第二个，这个时候就干脆是已经经过了气体交换的嘛。所以现在我们大家知道，我们每次吸入到肺泡里面的新鲜空气量其实只有多少？是不是350？350是怎么算出来的呢？它就是无效腔气量与这样的一个潮气量的差值，也就是说等于潮气量减去无效腔气量，500减去150等于350。那每一分钟吸入肺泡的新鲜空气是多少呢？是不是乘以呼吸频率？因此这个这样的一个表达是表达出来的，说的是怎么回事？是不是每分钟吸入肺泡的新鲜空气量它称为肺泡通气量， alveolar ventilation， 肺泡通气量。那刚才讲到每一次吸气的时候啊，吸入肺泡的新鲜空气量其实只有350，原来肺里面有多少气量？机能余气量，功能余气量2500吧。所以问大家，你觉得每一次呼吸的过程中啊，其实肺里面的气体啊只更新了多少，换了多少？350比上2500大概是几分之几？几分之几？1/7，是不是1/7？那现在我们大家看到，我们说这样的一个肺泡通气量指的是每分钟吸入肺泡的新鲜空气量，对于气体交换来说，对于跟静脉血进气体交换来说，只有什么样的空气才是有价值的？新鲜空气。所以肺泡通气量是反映肺通气效率的最好的指标。效率怎么样？看什么？看肺泡通气量。肺泡通气量越大，那么这样的一个通气的效率呢就越高。因为如果这样的一个无效腔气量要是等于了潮气量的时候，没有新鲜空气进去，这种通气有没有意义？就几乎没有什么意义了。那刚才我们看到，我们说这样的一个
肺泡通气量呢，它跟潮气量有关，它跟呼吸频率也有关系。那么它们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关系呢？就它对这样的一个通气效率会有什么影响？你说肺通气的效率是由肺泡通气量来决定的，而肺泡通气量跟什么有关呢？跟潮气量有关，跟呼吸频率有关。那么它们是一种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看看下面的例子。比如说平静呼吸，平静呼吸现在这样的一个呼吸频率是16次，可以不？因为每分钟12到18次我随便在里面选了。那潮气量呢是500，这个时候的肺通气量是多少？8000。肺泡通气量呢？5600，是不是这样的不？啊，那现在我们看看，我们说如果我们让这样的一个频率跟潮气量发生改变，比如说我们看这样的典型的深而慢的呼吸，那怎么样让它慢法呢？我们让它频率减一半。所以如果以后问到大家在一定的呼吸频率范围内，深而慢的呼吸跟减而快的呼吸哪种更为有效的时候，我们大家就要举例去说明。我们经常碰到同学在这个地方选择15次可以不了，17次可以不了，13次可以不？有什么问题呢？这里选择15次，结果到下面写个 7.5 次，你获得给我看一下，什么叫做 0.5 次呼吸？这是0.5次呼吸是指的窒息不呼，还是窒呼不吸，还是5:5、4:6、3:7、2:8？怎么比法？呼吸就是一次一次的了，就像我们人的话，我们的个体就是以一个人为单位的，所以数学上没有问题，逻辑上是错误的。这个地方我们是8次，然后我们说怎么样让表示它的变深了呢？我们可以让它什么加倍吧。所以这个时候的肺通气量是多少？肯定是不变的，这就是1/2乘以2嘛。肺泡通气量呢？多少？6800毫升，是的吧？好，这是深而慢的呼吸。那反过头呢，如果是浅快的呼吸会怎么样呢？结果一讲到浅快的呼吸的时候，马上有人在这个基础上 double， 这里 double， 这里减1/2，变成1/2。那你发现如果这样的话，你又回到了什么状态？正常安静的时候，本来你有两个证据来证明这回事的，你又变成了只有一个了，对不？所以应该是跟谁进行比较？正常安静。那我们看看浅快的呼吸怎么样快法？翻一倍吧 ，double， 然后这边怎么变浅？减一半吧，通气量是8000，3200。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大家看到，在一定的呼吸频率范围内，深而慢的呼吸是不是比浅而快的呼吸肺泡通气量更大一些？换句话说，肺通气的效率呢更高一些。所以以后我们在临床上啊，像那样的儿科，我们经常看到小患者呼吸很快的。但是病人却表现出严重的缺氧，呼吸那么快，为什么缺氧？因为他进行的是什么？浅快的呼吸。那评价肺通气功能呢，还有一个指标叫做最大呼气流速容积曲线，这也是临床上面呼吸内科经常用到的一个测定的一个指标。那么看到横坐标表示的是肺的容积，纵坐标表示的是呼气的速度。那实线表示的是正常人，怎么测？比如说让受试者用最大的力气吸气之后，用尽力尽快的呼气，同步记录呼出的气量跟流速。那这个时候就可以得到这样的一条曲线，正常情况下就是实线。但是如果小气道受阻的时候，在呼气的过程中受阻了，那这个时候我们也同样的可以测到它的这样的一个曲线。发现了什么问题？一比较发现它的峰值呢下降，而且它的下降值也在降低，也就是速率减慢了。那如果峰值降低，速率减慢，说明它的通气功能呢受阻，而且主要是像这种气道阻塞的时候会非常的明显。那么这一讲里面我们给大家讲到评价肺通气功能的指标一共讲了多少个？托托是不是讲到了13个指标？休息一下。